到虎厂大拷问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歌手周深，祝大家在龙年身体健康，龙年行大运。谢谢深深。今年又一次登上春晚，陪大家一起过年吗？心情怎么样呀？心情很开心。这么开心啊？非常开心，对我来说是进行了一个挑战吧，填那个档。花旦节，然后是很活泼的一个舞台，所以我也没有想到会在春晚做这样风格的舞台，很惊讶。你是跟你大花旦节？当然是很多人。你带领着很多人打球？我是带领的，但后面的人跳的都比我好，打的都比我好，气氛很足。总之就给大家拜个年，祝大家真的在新的一年都身体健康。而且花旦节真的经常打的话会让身体健康。好的，我会回去学的，看你的视频学。加油！看我的视频的话只学了30秒，你还是看完整视频吧。你只跳30秒。30秒啊！春晚上的舞台，我都能跳30秒的八段锦了。我走这条路走到现在走了10年，唱跳歌手了已经是。2024年的唱跳 KPI 完成。耶！听到你要上春晚了的家人们是什么反应啊？我没有告诉他们。对，我好像我们都会习惯性的不告诉，因为春晚就是你也不确定，最后中间会发生什么变化太大了，所以也不想让自己爸妈会有个失落啊，怎么样的感觉。一切顺其自然。那你的家人们会就是滚动播放你的节目吗？他会用手机滚动播放，经常就是会在半夜睡觉的时候，我妈就会从我妈的房间传出我自己的歌声。有的时候会有点从我出道的歌声放到现在，他就听着我的这样的舞台睡觉，所以有的时候会半夜会听见哒哒哒哒哒哒。我第一次听见我会想，这是。所以我在 B 站，我睡前听的同时，还有一人观看，就是你妈妈。对，可能有那个艺人就是我妈妈。今年有机会以图片啊或者视频的形式看到周深的过年7天乐吗？有吗？画个饼吧，就是说。画个饼。画个饼。从不画饼，关注我就行。就因为说到就要做到，我先不说。那你的过年7天乐一般怎么安排呢？躺吃休，这么简单。因为我自己的性格就是休息的时候就喜欢自己在家里。那会不会有亲戚来，然后给他们发红包或者收红包那种？收红包，我现在好像也收不到红包，可能大家也觉得我成熟了吧。那你发吗？发会给爸爸妈妈、侄女啊，或者外甥女啊、小外甥，对对对，小辈的发，小辈。那他们是不是非常喜欢周深哥哥？如果我的外甥叫我周深哥哥，可能会被打吧。他还叫你什么？舅舅啊，或者你想什么呢？一进来，周深哥哥叫谁呢？那他们怎样讨红包就能很快的讨到你的红包呢？感觉就跟小时候我们一样吧，就恭喜发财，红包拿来。这么简单啊？不会跟你说，哎，周深哥，你唱那首歌真好听。这么生疏吗？虽然我们经常不见面，但也没有这么生疏。好的。而且我现在都会说出那句话了。小时候我还抱过你。岁月真的是岁月如梭，很多人都说我对梗的了解很多都来源于周深嘛。这么不上网的吗？挺好的，现实很充满。想知道你有看到那个有到我，你算是踢到棉花了。对，我知道那个梗。那最近有什么事情会让你想用这个语气来说出这句话吗？没有人惹我。刚刚惹你了，给你放炮。那没有惹我很开心啊，尴尬的又不是我。差不多，惹我你算是踢到棉花了，惹我你算是踢到棉花了。天哪，我居然这样比心了。我不是没有心吗？上网冲浪的时候，想知道你看到哪条评论会让你默默的停留下，然后把它记在心里。第一条是，我想象中我唱歌就是周深这样的。谢谢。第二条是，周深的脑子和嘴全天25小时在线。常识是不是有点问题出现了？就是说你，明白，夸张。你在搞笑，你在抠梗哈。我们新年阴阳怪气我。第三个是周深的粉丝原来吃这么好呀。哦，哇，这看到这个我很开心哎。哦，你就想记住第三个是吗？就是第三个会看到就是自己偷笑，然后记在心里。对，你就会觉得就是哎，就是别人觉得我唱歌好听啊，但是对我来说是最开心。那你的路人朋友其实很多呀。是吗？希望是，对不起，谢谢。然后那路人朋友们为什么最后没有成为上品呢？我们来到虎厂大拷问，问一下吧，现场给我连线，每一个都要成为你的生命。开玩笑的。